呀，各位骚棒，今天咱们又挖到宝了，一部能把我头盖骨都给撞开的逆天神剧。话不多说，直接开席。开局就是点中点的校园霸凌，咱们的女主小任因为暗恋学校里身价千亿的霸总男一号凯乐，被几个女配疯狂输出，说他是癞蛤蟆想吃天鹅肉，还说他故意碰瓷凯乐的车，就为了吸引人家注意。我的妈，这扑面而来的古早歪歪网文味儿，差点把我直接送走。然而真正离谱的现在才开始，被凯乐车撞了一下之后，女主你才啷个了，她没嘎也没失忆，而是直接解锁了超能力透视眼。我直接好家伙，被霸总撞一下等于开了光是吧？强烈建议纳入支付金，比啥子锦鲤都灵。刚醒过来，女主就发现自己能透视，一双眼堪比医院的 X 光机。接着绿茶女配又来嘲讽，甩出100块钱让她滚蛋。有一说一，这侮辱性也太强了。你以为女主会就此一梦？不，格局打开，她发现自己的透视眼不仅能看骨骼，还能鉴定古董。我当时就绷不住了，这挂开的也太直接了吧，这不比打 Apex 捡到个满配专诸还爽。她立马盯上了闺蜜小弟脖子上的破硬币，用身上仅有的生活费换了过来。小弟还担心她以后只能啃馒头，她真的我哭死。结果女主转头就把硬币拿去古董店，老板一看，我的妈，真品，市场价4500，老板为了交个朋友直接给了5000。女主当场就悟了，这透视眼就是她的财富密码啊。她发誓要成为这个城市最有钱的女人，让所有男人都拜倒在她的石榴裙下。听听这发言，一股浓浓的龙王赘婿味儿。紧接着女主就跟去洗浴中心采耳一样，熟练地逛起了古董市场。她一眼就相中了一个标价5000的破瓶子，透视眼告诉她这玩意儿叫科尔瓦花瓶，是个大宝贝。接下来就是堪称史诗级的砍价环节，女主直接还价100块，老板还以为自己血赚50，把女主当成了经验宝宝。小伙伴们可以把离谱打在弹幕上了。女主抱着瓶子又去了那家古董店，这次她遇到了另一个重量级人物，校霸戴夫，也就是老板的儿子。这哥们儿是男一号凯乐的死对头，浑身散发着哥不好惹的气息。女主的透视眼又开始不务正业了，直接对着戴夫的腹肌一顿扫，甚至连他穿的卡通内裤都看得一清二楚。我求求你了，把超能力用在正道上好吗？戴夫一看到女主手里的瓶子，直接开启嘲讽模式，说他看多了电视剧，拿个破烂就当宝，甚至还当场立下 flag， 要是这瓶子是真的，他就当女主的男朋友。我特么也惊呆了，古有赵括纸上谈兵，今有你戴总土上谈兵是吧？结果他爹，也就是店老板，鉴定完直接两眼放光，说这玩意儿起码值个10万8万，当场出价10万收了。戴夫的脸瞬间就绿了，这下好了，校霸直接变舔狗。为了兑现诺言，也可能是觉得女主有点东西，戴夫骑着他的小摩托非要送女主回家。两人在学校门口被准备跟戴夫表白的富家女小左和他的小跟班们逮个正着。小左当场下头，指着女主鼻子骂她不要脸，追不到凯乐就来骚扰戴夫。为了彻底让小左死心，戴夫直接开大，当着所有人的面宣布女主是他女朋友。大家当然不信啊，然后为了证明他居然直接亲了上去。我的妈，这剧情转折比我的人生规划还随意。你以为这就完了？不，更逆天的还在后头。女主发现自己的透视眼还能看股票 K 线，在金融课上，教授和全班同学都看好顶级科技这只股，富家女小左更是梭哈了300万。但女主的透视眼却告诉她，顶级科技马上就要崩盘，而另一只叫天空地产的垃圾股即将一飞冲天。她不仅偷偷把闺蜜的股票换了，还在课堂上公然跟教授叫板，结果被教授当场罚站，赶出教室。就在全班人等着看他笑话的时候，股市风云突变，顶级科技瞬间从涨停到跌停，全班哀嚎一片，小左的300万直接腰斩，而女主买的天空地产3秒钟暴涨40个点，闺蜜跟着她瞬间回本，还大赚一笔，当场认了女主这个股神。巴菲特看了都得连夜注销账号，真的。还没等我从股神的震撼中缓过来，剧情又切换到了赌场。校霸戴夫的朋友欠了10万赌债被人扣了，戴夫二话不说直接拿钱赎人。女主一看这哪行，在哪儿跌倒就要在哪儿爬起来，她拉着戴夫就要去赌场把钱赢回来。到了赌场，女主面对专业的荷官丝毫不怵，戴夫本来想靠听声变数装个杯，结果人家荷官手法太快，他直接致命空大。眼看就要输，女主借了戴夫的钱，开了透视眼，第一把就赢了1万，所有人都惊了，说她运气好。
但女主上头了，她发现除了压大小，还能压3个骰子的具体点数，赔率高达100倍。于是，在所有人惊掉下巴的注视下，她把身上所有的钱，连同刚赢的1万，总共10万块，一把梭哈，全压在了3个1上。我的妈呀，这是赌神还是赌疯了？这操作堪称神级！他究竟是会所嫩模，还是下地干活，就看这一把了。